右手边的是 那个 D 款，左手边的是 A 款。你看，一个那个水柱大一点，软，你，放平啊，放平啊，很明显的，它那个能打得高远一点。这个水柱的大小也不一样，这个是凸。 这个手可以 ，A 款的话手放着没事，这个 D 款的手放着凸呢。